以后不接这家的香了，没规矩。爷，我不想学皮影了，我想学舞蹈。你咋不上学？你不学才学？来根辣条吃，给你跳个舞。 啥叫姑娘不知道？走，让咱家皮影儿。这些东西至少换你们一周了。真好，和我一样漂亮。 到这儿睡觉去了。嗯。爷，谢谢你一直教我皮影，要不是皮影，我到现在都还没有上台表演节目的机会。我爷爷的爷爷的爷爷就是唱皮影的，我爷爷也是唱皮影的。没错，你爷我就是唱皮影的。 真不知道有啥好唱。放手，别动我呀！唱皮影，唱皮影，我唱了。爷，都是你了，你就会让我唱皮影和唱皮影。 哎呦嘞！这皮影戏把我家给坑了。唱皮影戏是传播咱们老祖宗的智慧、仁义礼智信。文化要是绝种了，照样再也看不到了。